面。OK， 接下来我们呢，来讲解一下线的部分的顺序。线的部分，那么呢，线的部分呢、那么呢，它跟点的选取呢，其实呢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只是说呢，那么我们呢，在选的时候啊，那么有一些方法，有一些特别注意一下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该怎么做哈。好，那么呢，我们就先切到这个面好了哈。那么呢，在这边呢、有关于这个线呢，是第二个。线是第二个，你选到它之后呢，如果不想选到背面的，不想选到背面的点那个线，这边要打勾。你在选到的时候，比如说选到一条线，点一下，点一下，注意哦，因为呢，我们点到它，你会觉得，老师怎么线那么长？不是，其中有一个地方是 X 轴的关系，它也是红色的，就会让你觉得好像呢，觉得怪怪的，其实没有，它是一段这一段线而已。那这时候呢，如果你用这个叫做什么 shrink 按一下，shrink 按一下以后呢，注意它选到什么东西，对，它会选到整排的，选到整排的。那么呢，如果说呢，如果说呢，我们相反的，我们接下来再选到一个面，一个这条线，如果用 loop 的话呢，就变成什么？一个是一排，一个叫排，一个叫环吧。如果我们要这样看的话，那么呢，如果说呢，今天不是，比如说我选到一个，但是呢，我不要按这个 ring 哦，我按旁边这个。那么各位有没有发现，它是轮流选，轮流选，我不是要选一，不是要选一圈呐、就是说我今天选到这个以后呢，你可以往下轮流。或是往上这样跑，如果你按的话，就是全部都选到。同样的道理，如果我今天是用这个 loop 旁边这个，让它这样跑一圈，它会顺着一圈的这样跑过来，然后跑过来到这边，意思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两个是它选取的方法。那如果你用 group 的话呢，一样，它会慢慢的扩散，它会慢慢的扩散，OK， 好，再来呢，我们呢选到一个我们要的线之后呢。如果你到底下去，刚刚点是可以挤出，线可不可以挤出呢？当然也可以。比如说我把这个线选到，我把这个线选到，那么呢，我们呢先把它转到一个比较平的面，比较平的。好，我们用框选的方式来选它，我们用这样的选。好，这时候呢，它会只选到这个面，这条线而已，对不对？好。然后呢，把该选的选到以后呢，按 U， 好，按照我们刚刚做的，先把它拉出来之后，再来看底下底面积，那么它各位呢，就如你所看到的，它就变成一个这样子的感觉出来了，刚刚是点的挤出，现在就变面的挤出，变线的挤出，不是挤出面，变线的挤出了，再来呢，各位呢。这个是因为我们这个叫做什么？叫做立方体啊，长方体。如果今天各位呢用的是圆，那你就特别注意了。来，请看，比如说，我们选大一点的。好，那么呢，我们把它呢变成一个 AD 的 poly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选到线，背后呢不要选到那么呢，我们选到几条线，用框的好了。好，假设呢，我们现在看到这几条线。框有摸到就算了，好，再一次。现在呢，我们选到这几条线。那如果说呢，我们去挤出 extrude， 挤出的时候呢，你要特别注意一下，那么呢，你会随着你所选到的物，你所进的物体不同它所出来的造型是不一样的，相当回事了吗？所以呢，各位呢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好，那么呢，这是第一个。如果说呢，今天呢相反的，我先转一下。好，为这个面来说，假设我今天呢选到的不是点，不是线，而是面。好，各位，面也可以挤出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现在选到它。好了，那各位呢，你注意看，我选到的是面，
我如果去挤出的时候啊，好，你会发现，哎，旁边怎么多了三个选项？你刚刚有没有观察？你刚刚观察到了吗？如果我选的是线或点，哦，假设我选的是线，好，我连续选到三条线，我去挤出的时候，它旁边有没有跑东西出来？哎，不，哦，可是呢，如果今天呢我选的是面的话呢，那么我选这个挤出的时候，它呢旁边跑三个，为什么做这三个呢？因为挤出的面情况不相同。来，你看，我把它挤出，好，各位，是不是出来了？对不对？好，等一下，我去把它转个角度，好，这样的话看得比较清楚。那么呢，我们现在去挤出的时候呢，好，有没有？以第一个的 group 对不对？它三个是合在一起，都选第二个人。对，它会怎么扩散？它会依它的面的形式扩散，就会变成一个扇形。啊，第三个呢？怎么样呢？同学跟你讲，手就是这样做出来的，手指头，手啊，有没有？各位一直把它想象，你的手如果手指头把它斩断了，你的手掌是不是几边形？了解我意思了吗？你去做一个几边形，想一想它是几边形，然后它的面是不是可以挤出吗？懂我意思了吗？哦，所以呢，各位你想，好 ，OK， 你看哦，我们到旁边，比如说我们去画一个圆柱 ，triangle。好，同学，我们把边数改多少？比如说改成八边，怎么样？改成八边，好了。啊，这个高呢，哦，这个高的段数啊，不要。算数好，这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如果说我们呢，把它呢到我们的这边，增加我们的 editor， 模拟对不对？选到我们面，有没有？好，后面的不要选到哈、哦。好，一、二、三，就选到三个面。好，我用三个面来做说明就好。然后呢，到我们挤出的时候，好，到我们挤出的时候，选了第三个。当我们把它挤出来的时候呢，有没有手的感觉是不是出来了？对不对？啊，因为我们手指头不一样长嘛，好、哦，那手指头不一样长的话呢，你可以不一定要一起挤出嘛，你可以分别挤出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分别挤出之后按 OK， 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怎么样？针对个别的面点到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这个时候呢，你可以选用，你出的话呢，按住。用拉的也可以的，懂我意思吗？用拉的也可以。好，那么呢，我们顺便介绍一下，好、哦、好，把它复原一下。Intrude 各位没问题了吧？后面有一个 be ever 有看到 ，be ever 来 be ever 是什么意思呢？来，各位注意看，它呢效果跟挤出有点像哦。按住挤出对不对？可是它是说你挤出之后呢，手放开还可以变成这样子。我们手是可以，就可以怎么样？有个小推度有没有？好，有个小推度。好，所以呢，一些动物的爪子不是可以做这样子吗？怎么样？懂我意思了哈？哎，所以呢，我们慢慢的，好，那么假设说了哈，我们现在呢，每一个都把它挤出。哦，好，它这边呢，转一个面。哦，好，挤出。好 ，OK 了。如果后面呢，好、哦，我们再把它加上我们的什么 ，turbo 什么 ，turbo 的木，怎么样？就像动物的那个鸡爪，像了解是了吗？哦，是这样形成的，哦，这样了解了哈、哦。所以呢，其实呢，很多东西啊，是由一个基本的形，然后呢，我们长出来之后，有没有？长出来之后再把它smooth，把它平滑化，形就塑造出来了。哦，所以呢，下次的上课呢，我们就要来做一个脸，哦，我们请你呢，以隔壁的人作为灵感，哦，用3D。